今天来讲情绪管理的3个核心秘密。第一，为什么你的情绪反应会如此强烈？这背后的神经科学真相。第二，3个立即有效的情绪调节技巧，让你从被动承受转为主动管理。第三，最重要的是，如何将这些痛苦的情绪体验转化为自我成长的礼物。你是否有过这样的经历？老板的一句批评让你瞬间崩溃，仿佛回到了小时候被父母责骂的无助时刻。或者在与伴侣的争吵中，你突然感到极度恐惧和愤怒，这种强烈的情绪反应远远超出了当下情况的合理范围。如果你有过这样的体验，那么你并不孤单。无论是 CPTSD 复杂性创伤后压力综合征患者，还是很多人在日常生活中都可能经历这种被情绪突然劫持的时刻。但是今天我想彻底改变你对这些情绪风暴的认知。作为一名心理咨询师，我见过太多来访者在描述这种情绪体验时的困惑和恐惧。他们常说，我不知道为什么会突然变成这样，感觉像是被什么东西劫持了。这种描述其实非常准确，这确实是一种劫持，但劫持者不是外在的敌人，而是我们内在那些未被处理的情绪记忆。这是我不原谅也没关系解读系列的第4期，你可以在我的橱窗里直接购买到这本书，它能在你随手翻阅之间就为你提供一些办法，背后的神经科学真相。无论是 CPTSD 的情绪闪回，还是多数人在压力下的情绪爆发，重要的是其神经生物学基础都是相似的。这种现象的底层机制在我们每个人身上都存在。当现在的情境触发了过去的情绪记忆时，我们的大脑会暂时时空错乱，用过去的反应模式来应对当下的情况。区别在于强度和频率。理解情绪闪回的机制，不仅能帮助创伤幸存者，也能帮助我们所有人更好地理解和管理自己的情绪反应。让我先来澄清一个重要的误解。很多人把强烈的情绪反应理解为一种退化或不成熟的表现，但我更想说，可以把它看作是大脑在面对类似过往情境时的自动保护机制。比如你想啊，当老板在众人面前批评你时，你感到的仅仅是职业上的挫败吗？其实可能还有一种深深的羞耻和想要逃跑的冲动。当朋友临时取消约会时，你的反应可能远超失望，而是感到被抛弃的恐慌。当伴侣沉默不语时，你可能会感到巨大的焦虑，仿佛面临生存威胁。当我们说一个人闪回到童年，在这些时刻，成年人的理性大脑前额叶皮质是暂时下线的，而情绪大脑杏仁核接管了整个系统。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会感到渺小、无助、恐惧，因为我们的神经系统真的以为自己又回到了那个需要保护的时刻。这里有一个特别重要的特征，无论是 CPTSD 的情绪闪回，还是日常的强烈情绪反应，都很少包含清晰的视觉回忆。这让很多人困惑，因为他们以为应该能看到或想起什么，但这些情绪体验更多的是纯粹的感受。这种特征其实揭示了情绪记忆的本质，它们往往形成于我们还无法用语言表达的早期阶段，或者在长期的重复体验中，具体的事件已经模糊，但情绪印记却深深烙在神经系统中。我曾听一位来访者这样描述他的体验：四周都是恐惧和绝望，但我说不出为什么，也看不到任何具体的画面，我只知道自己在下沉，在溺水。3个应对策略。那么当我们被这样的情绪风暴裹挟时，该怎么办呢？我想分享3个核心的应对策略。第一个策略是觉察。在我的临床经验中，能够识别我正在被情绪裹挟这个事实本身就已经具有强大的治疗效果。无论是 CPTSD 患者学会说出我正在经历闪回，还是普通人学会说出我现在的反应超出了当下情况的合理范围，症状的强度都会立即下降一些。比如当你在面对负面反馈时感到崩溃，如果能够意识到我现在的感受可能不只是关于当下，还连接着过去的某些经历，就能帮你从情绪的漩涡中获得一些距离。这是因为觉察这个行为能激活大脑的观察者功能，重新连接理性脑和情绪脑。当我们能够给情绪体验命名时，我们就从被情绪淹没转变为观察情绪，本身就是一种力量的重新获得。学会识别情绪风暴，就像学会在暴风雨中找到灯塔。第2个策略是回到身体。当我们被强烈情绪裹挟时，最显著的特征之一是解离。
我们感觉自己飘在空中，与身体失去连接，仿佛在观看别人的生活。无论是在激烈争吵中，还是在高压工作环境下，这种灵魂出窍的感觉都很常见。这时候，重新回到身体就成了关键的调节步骤。但这里有一个重要的原则，要温柔的回归，而不是强迫。我会教来访者一个简单而有效的练习，感受你的脚底与地面的接触，慢慢的、深深的呼吸。不要试图改变什么，只是观察空气如何进入你的鼻腔，如何填满你的肺部，又如何缓缓流出。这种观察就是一种回归到这个当下的安全的时刻。这个技巧在日常生活中同样有效，在会议室里感到焦虑时，在与人冲突后感到愤怒时，在面对压力时感到恐慌时，都可以用这种方式让自己重新着陆。第3个策略，也是最核心的策略，是与内在小孩的对话。那个曾经的孩子在说：看，我当时就是这么痛苦，这么害怕，这么无助。学会与这个内在小孩对话，是情绪管理中最核心的技能。但这种对话不是理性的劝说，而是情感的陪伴。我会鼓励来访者在情绪激烈时，这样对内在小孩说话：我看到你了，我知道你很害怕、愤怒或悲伤，那些让你受伤的情况已经过去了，现在你是安全的，我会保护你，你不需要再独自承受这些痛苦了。这种自我对话的力量是巨大的。比如，当你因为被批评而崩溃时，可以对自己说：我知道小时候的你很害怕被责骂，但现在的你有能力处理这些挑战。当你因为被忽视而愤怒时，可以说：我理解你需要被看见和重视，这是完全正常的需求。在学会这样安慰自己后，情绪风暴的持续时间往往会大大缩短，强度也会明显减轻。将痛苦改写为成长。我还想和大家分享一个更深层的理解。在传统观念中，强烈的情绪反应往往被视为需要消除的问题，我们甚至对于情绪这件事是有羞耻感的。但在心理治疗中，我们发现情绪体验实际上是心灵的自我疗愈机制。那些在成长过程中被压抑、被禁止表达的情绪，需要找到出口，它们让我们有机会重新体验、重新处理那些未完成的情感体验。我还记得一位来访者在治疗后期对我说：我现在明白了，每一次情绪风暴都是内心的一场清理，虽然过程很痛苦，但每次清理完，我都感觉更轻松一些。强烈的情绪反应还有一个重要功能，它指向我们未被满足的核心需求。如果情绪中主要是恐惧，它可能在告诉我们需要更多的安全感和稳定性。如果主要是愤怒，它可能在提醒我们需要学会保护自己的边界；如果主要是悲伤，它可能在呼唤我们给予自己更多的关爱和接纳。这种理解改变了我们与强烈情绪的关系，我们不再把它视为敌人，而是把它当作内在智慧的信号，再用它独特的方式教导我们什么是真正需要的。与被分离部分的重新连接。最后，我想说的是，在成长过程中，我们都学会了隐藏或压抑某些部分的自己，为了被接纳，为了生存。我们学会了切断与那些不被允许的情绪和需求的连接，但这也切断了与完整自我的连接。强烈的情绪体验提供了重新整合的机会。每一次我们能够陪伴自己度过情绪激流，每一次我们能够对内在的痛苦说“我接纳你”，我们都在重新连接那些被分离的部分。这个过程不是对抗，更像一个拼图游戏。疗愈不是回到受伤前的状态，而是整合受伤的经历，成为一个更完整、更有同情心、更有智慧的人。如果这期内容对你有所帮助，别忘了点赞支持，关注我，下期见。